生命记啊，他第31章第8节里面讲，他说耶和华在你面前行，与你同在，啊，他并不撇下你，也不丢弃你，不要害怕，啊，更不要惊慌，啊，所以这几句6句吧，我记得很清楚。我说就凭这个力量去战胜这个困难，啊，这是一个事啊。第二个事呢，就是我今年呢，两个孙进了帕克莱公立大学，这个是我一辈子最高兴的事情之一啊！那大家也知道啊，这个除了我的孙仔孙女，他们平时刻苦学习、勤奋学习。这个原因，但是主要还是有主的看顾啊，没有主的看顾就不行的。因为他那里的同学，听说有个别的同学比他的分数还高呢，都没有进去。你怎么翘门呢？就是主的看顾啊。我的孙仔8岁从才大陆移民来，英语都比不上这里图纸了，但是他勤奋学习，在主的看顾下追上去了，英语过关了。我的孙女更加，从小的皮肤不太好啊，经常痒啊，皮肤有毛病，大家都知道，我们全家教会啊都为他祷告但是呢，好久时间他都没有怎么好，特别是小的时候，所以我经常跟他祷告的，有时候也不耐心，比较急。我曾经问主，问耶稣，我说你医治那么多有困难又厉害的病都医好了，为什么我孙女这个皮肤小小的毛病都医不好？我天天祷告，你有没有听到我啊？所以我心里面呢问耶稣，这个为什么，那个为什么啊，甚至我有时候埋怨，我说哎呀，干脆你医不好就是把我的孙女的养给我养吧，啊，等我孙女不养吧，因为我老了养没所谓。我说孙女呢养得很辛苦，又要学习啊，我是这样埋怨的。但是我虽然是埋怨，有时候不理解，但是呢，我还是紧跟着主，坚定不移信主，信靠主。结果呢，奇迹来了啊！今年呢，我两个孙都考了大学啊，这个孙女呢的皮肤又好很多了啊。而且我这个孙女呢，在高中啊毕业的时候得3个奖，我想也没想到。3个奖怎么讲啊？那个科学系院奖啊，经常啊每个礼拜六啊都会抽时间到师大附大学去搞科学研究，是吧？他那个身体那么不好，还能这样做不简单。还有呢，他那个什么什么参加社会活动奖，他在学校里面什么活动他都参加，没缺的。你别看他不怎么吭声，他都会弹那个笛子的，在校里面去乐队，去领队了，去那个国庆游行啊，他在那里全面带那个队的，好威风的，啊，这些就是主的力量的。还有他3个奖呢，有2个奖还有钱的呢，两个加起来1000多块钱啊。有个虽然没有奖，但是几百人里面才挑10个，那他是其中第一，那还不简单的。这其实都是主给我们的恩典，所以我得出一个教训，就是
当我祷告的时候，为什么想不通的时候，其实主早就看到了，早就安排了，主要我们不知道，只有埋怨。所以我得出一个结论呢，今后呢，我绝不向神面前为什么去问这个为什么那个为什么，他都安排好了，你主要好好读经，信靠主，最后主还是为你祝福的。所以我第二个就看有这个体会。第三个体会就上个月发生的我上个月去大陆一趟因为我好几年没有回去了，身体不好，这个做手术那个做手术，这次回去呢很顺利可以说我是移民来有21年了，大概回大陆有个10次左右，最喜欢就是这一次。为什么呢？我买飞机票400块钱，从来没有过的，以前呢1000多最少的800-900，我这是400来回这是一方面，再方面是很顺利，本来是两个来回都是有转机的，在加拿大转机的，结果去的时候呢，本来是转机，看那个飞机还没有到，结果呢没有办法了，他那个民航那里给我们改个机飞，又不用补钱，你想多好。因为我去的时候和我小儿子他两个我去，还有人照顾一下，回来的时候一个人回来，好多人都担心我，那亲戚朋友都担心我，哎呀行不行啊，你又这样那样，我说行。因为我心里有数，有耶稣在我心中，我说行。结果回来好顺利哦，回来的时候呢比任何一次要好比以前那个，我前几年回去的时候因为人家给我几个地址，我忘了留了一个地址没有词，结果呢那个狗啊老是这样叮叮叮，搞得他那个工作人员打个圈的时候，出的时候他就检查我的行李，打开来看。一看没有什么，主要是有个中成药里面有麝香的成分，他都没收了我的了，他说麝香不能进口的，没收我的。所以我记得好清楚，这次我就特别注意不能有矿泉水，不能有水果，就是很轻松，我去也就是带些衣服什么不带，回来我也什么不带，都是自己的衣服，所以这次出来很顺利特别是在那个加拿大那里就是停留4个小时白天也很好过的4个小时一下就过了，看看这看看那就过了。那出来的时候呢，检查的时候呢，进那个加拿大，因为他进去的时候就先检查了嘛，检查的时候扔扔扔扔扔那个东西响，旁边那些人不是熟悉用我有什么大街火床的什么东西，我就讲我是做了手术的，我又不懂英语怎么办呢，我就讲了不成熟不使用的一个英语，我说 here here 清醒清醒。他知道点头后来就都很快放我过去，他连我那个鞋都不叫我脱了就放我过去，所以很优待我拿了行李以后呢，他就指另外一个通道出去一出去原来就是要接人的地方了，根本没有去检查过所以我很顺利很顺利所以这次呢就是比历次都愉快都好。回来呢晚上礼拜二晚上12点钟才到，回来有一点时差，但是不怎么厉害